哦，呃，刚才啊，刚才我这边的时间，美国西部时间4:58的时候，我开始临牌，因为我下腿拉筋了，痛啊，哇，看到那个大神指挥的智能飞行啊，正式开始行动了啊，围绕着大条上旋转啊，智能飞行我围绕大条上旋转啊，让看得见了啊，然后才排完嘛，另外一个大使啊，找我临牌，说是咳嗽，这个事情呢，我前几天跟他女儿临牌的是咳嗽，然后呢发现他也咳嗽，然后排的时候呢信息是不一样的，然后呢后来就第二天他咳嗽的时候，发现他那个每次临牌的咳嗽的那个原因情况都不一样，后来我马上意识到这是信息，我就说，那么你发现任何身体上的异样，马上找我，临牌，免得那个丢失了信息了。所以呢，我在那个刚排完，我这边的那个主下的拉镜头，发现那个智能飞行我开始显示了啊，大条线显示了，开始在旋转的时刻，我才排完一会儿时间，他找我说咳嗽，那我马上排的时候，发现形成那个皱褶啊，形成那个皱褶。智能飞行物在天上旋转的时候，形成那个像一个玻璃罩子一样的，它罩在里边，中间正中央就是一个大雕像，然后呢，我指着那个钟啊，我说现在是5:22，也就是美国西部时间的5:22，就是美国东部时间的8:22啊，我特意指了一下钟，然后我拍完了以后，我往那个群里看，在美国新泽西啊，东部啊，新泽西的时候就是有人留言说是昨晚刮风啊，吹的犹豫的皱子啊，哗哗响，一晚没睡好哦，头像皱了皱子一样沉重，也是说的皱子呢。一看他留言的时间5:21，而我这边临牌的时刻强调了一个时间的时刻，就指着钟啊说5:22的时刻，我是一直在说造纸嘛，这边一样的，才说完以后，然后那个我临牌的那个人反馈咳嗽的反馈，说不咳了，你看那个相互印证，以前的是这样啊，我临牌的时候呢就发现。有个欧洲那边有个人有时刻发现那个临牌出来同我这个情况一样的，即使一样以后呢，我对外星人说，你以后不要找他去了啊，你找他去没有用，因为他解不开这个阵仗，你找他反而增加了我们这边工作量，因为有什么事情我这边会出现2遍，临牌再加上一遍就出现3遍了，我后来叫外星人说不要找他了，有信息直接给我就行了，后来他这个外星人就不找他了，真的不找他了。但是呢，后来我事后惊讶的发现，这个信息跑我姐身上了啊，跑我姐身上了，也就总要有个相互印证一下子吧啊，强调这个事情的真实性，不只是我身上有这个症状哦，然后跑我姐身上了。然后最近呢，发现，我说那个，发现了一个大事嘛，然后这个信息不跑我姐身了，跑到这个，另外一个。大师身上去了啊，然后那个最近2天，大家如果作为案例的话，我一直排他咳嗽，但每次都同智能飞行我有关，但形成的机理不一样，一会是这样形成一个机理，那样形成一个机理，然后今天就是，咳嗽的时候是形成那个智能飞行我在天上旋转了以后就，旋转的时候就形成了一个罩子啊，它在旋转嘛，就像形成一个玻璃罩子，我说那个气流啊，它站在任何一个点上。那个气流同它鼻子那个压力是不一样的，那么往里边压的话就形成了咳嗽，但呢就发现这种形成皱子的这个皱子的正中央，那个气流是一致的，同它鼻子的，但它过不去啊，为什么？正中央就是一个大雕像，就强调了外星人开始旋转了，智能飞行显示了，而且告诉中间是一个
大头像，所以他咳嗽。拍完以后，他说不咳了，好了啊。然后这边那个，在这个群里啊，也在讲那个造字的事啊。你看呢，后来我连忙先上传，让大家看到啊，我就讲的那个造字，相互印证的，好，是这么一回事的啊。也就是说，我这边临牌的时候，就是重大事件的时候，外星人就会找一个人，会找一个人来相互印证，这个是，好，好，再见了，再见。